观众朋友大家好，我是老三，欢迎大家收看今天的节目。来，今天的节目呢，由我跟大家来谈论吼应允的土地。你若定时节目看，一定得到足大安慰。哦，老三，真正圣经讲的有够水的吼，无论咱人生遇到什么困难，上帝拢准备一片的土地，啊，我若感受袂到。来，这集要跟你讲比较较实际的情形。定时节目叫做理论啦，理论上有一片应允的土地，今晚要跟你讲免来行去迄个土地。以色列人对埃及行到迦南地行多久？40年，所以亲爱的朋友，应允的土地不是你他妈坐他妈打坐就铺起来，就一切哈，咱讲七情六欲拢给你占了了，拢占了了，占了了，你空空空，钱啊空，色啊空啊，什么拢是空哦啊！我就安尼归去，我来修炼我一个人，安静甲这个世间拢无关系，这个、叫做净土。都不要跟他说这个，我都不要听、哦、爸爸，我没爸爸，我没老爸老母，我没亲人，因为这些东西都会让我会动了我的感情啦、哦、我人修炼就是这些东西都不爱，这样敢有解决问题？咱坦白说是没有，只是别人的痛苦咱没要去跟他说那你的事情跟我没关系，是这样而已，并没解决。基督教说不是这样，圣经说不是这样，圣经讲的是较辛苦，但是较人性。圣经讲的是啥？是讲这个英文一个字啊，你也去睇，你也行到遐，哦，唔是讲你坐伫遮迄个土地来，唔是安尼。所以圣经是强调一个观念，你都要入去得到。啥物叫做英文？你也会记得一句话，英文就是讲 promise， 敢那开支票，我一张支票给你，你去领，哦，你也去领出来。你若无去领，迄个钱伫内面，同款无你的关，甲你无关系。同样你享受不到，你开不到这条线就对了。所以你说就是爱，你要去领出来、哦、你要有法度去将它领出来。所以啊，咱会通来理解、哦、咱会通来理解，就是说基督徒要得到应允那个土地的水是要付出代价。你再想看看，以色列人要走去应允之地要过红海、哦、过约旦河，会惊无？惊，真正惊！你咧过红海时，海安尼分开是真壮观，无唔对。但你会拽呢？唔知当时会放落来呢？会惊，会担心嘛？咱人活伫世间，都是足些担心。一个打击来啊，死啊，要安怎？但是圣经安那讲？圣经讲，突然来个惊吓，你唔免惊伊。上帝保守你十分的平安。啥物叫做熊熊来？突然来个惊吓？921地震就是啊，半夜在睡，睡一下在那摇，啊，熊熊才发生这个事情啊。当这个事情发生的时候，第二日我跟你说，所有人的心情都很坏，我跟你举另外一个例，当这个总统大选的时候，因为发生这个枪杀的事件，啊，所以也造成咱这个朝野吼，安尼为着政治的纷扰安尼，你讲老百姓有受影响无？一定有的嘛。所以迄个股票的市场的。这个开始的交易的时候隆重跌停板，吼、哦，这些真壮观呢，哈、啊，一片绿色瀑布安尼，吼、哦，安尼隆重青青青，迄日上界公平，那股票市场自开始的做生意以来，真少就是这公平，吼、哦，就是迄日所有的老投资的人隆重减7%就对了，吼、哦，太公平了啦，吼、哦，唔是今仔日所以呢是。无人赚有条钱，然后你那股票市场、你生理市场就是安尼，有人赚有人了嘛。但迄只上公平，迄只全部躺平，哦，啊，拢总大家人拢财产拢总减7%就对啦。会惊无？绝对惊，绝对惊，想到就惊。所以第二日做一个什么动作？紧闭啊，紧闭啊。但是想袂到第二日的时，一个开盘的时吼，啪一个上低点过来开始爬起哩，到第三日佫爬安尼。就是我用这个例，就是讲，咱这是咱人的心理，就是会惊。咱人是逃不出这个宿命啦，会惊，啊无法度。咱人生活在世间，咱必须承认，做一个人伫世间，你无迄个权利对意外讲你莫来，你莫来，咱无迄个权利，你就是会拄着。咱一个家庭主切菜，就是会切着手，这难免。哦，咱讲食鱼，一个爱食鱼的人，难免会去骨头见着。咱讲。吃烧饼、哦、一定顶面有这个芝麻，一定会落。
就是这个道理。做人伫世间，咱逐日就磨在一个危险的内面，每一日，这都是真实的人生。咱拢会经历迄个过程，会惊啦，会担心啦，会紧张啦，然后会忧虑啦，哦啊，食饭食袂落去，这拢正常。哦，问题伫倒位？问题就是讲，写了一个 promise land 英文字的，就是讲啊，我紧啊，这拢一定的啦。但是我只要继续行，都会到。你需要一个这个愿望底下嘞，哦。所以咱人啊，当得到这个英文字的，迄拢是头前经过风台啦、风硬啦，经过紧张啦，经过安尼心脏啊足强的啦，哦，爱经过真侪打击，经过真侪足侪冲突啊。到最后咱来讲啊，人生，当有时阵啊七八十岁的时候，哦，人生哦，大风大硬。我拢经历过，来啦，乖孙来，阿公讲互你听，你讲互伊听。但是你讲互伊听了后，是毋是以后伊就袂拄着？伊嘛是会拄着。所以每一个人拢在承担属于咱这个时代的大地动，安尼大家能理解无？每一个人，咱拢在承担属于咱这个时代的地动、风台，也佫真侪真侪，咱只天灾人祸，咱拢在承担啦。做一个人吼，你就是必须要来承担啦。啊，想比爱啥啦？想比爱就是袂当敬啦。你讲我无爱，无爱啥？我无爱做人，啊，你都已经来啊。人生最大比爱就是无经过咱的同意，咱就来啊。啊，无经过我的同意，我就做查甫，无想要做查甫了，对不？啊，无啊多。迄种人生有足侪物件无经过你的同意，这是咱人生最大的一个悲哀。当你慢慢大汉了，你有家己的想法，你会开始家己现实，家己有感受到啊，我是一个人，我有我的责任，我有我该做的代志。你当日要吃恁嫖赌，无人过种生活。你若过种生活，你用看无起，这就是人生的悲剧。咱做人伫世间，无经过我的选择了，我已经往杀去了。哦，所以我来讲，人生像演员嘛，迄舞台拢好啊，灯光拍落啊，这个幕也甲你拍开啊，演员怎甲你杀出来？讲我袂晓演，歹势，观众拢在看，请你演，这就是人生。哦，所以这种的人生，咱需要一个后台。咱需要一个应运之地，因为咱台顶演的最后一定就是要落台，最后就是要登去后台哎休困。我演了啊，哦，对别人我要休困，这就是人生。所以咱必须要一个应运之地，哦。所以当咱咧演的时阵会紧张，咱的情绪会紧张，会惊，会烦恼，会有动荡，会需要去解决冲突，会需要去解决困难，哦，有需要去调钱，哦，啊，需要去讲拜托。是你要去讲贵，这个画面拢常看到呢。咱若国家有一个政策影响到某一个行业的人，迄真正去贵呢，我甲你拜托啦，阮过来要安怎吼？啊，真少人去追踪啊，这个人贵讲，我若要哪，我会死，后来敢无死，后来万无死啊。哦，后来就是亲戚朋友甲斗相共啊，后来就是伊遐甲你想办法，这就是人生啦，亲戚朋友啊，无啥物通好怨叹啊，这就是人生的现实啊。哦，这就是现实啊，因咱是演员，已经徛伫台顶啊。都必须要演啊，所以我用这个观念，我要来对大家，咱大家做伙来互相勉励啦吼。无迄个无法度通突破的困难啊，吼，爱有信心，对未来爱有信心。搁较大的困难，喙齿紧夹掉咧，啊，关公迄阵咧手术的时候搁惊忌咧，啊，用一条筋仔咧夹咧喙齿紧夹咧，无麻醉照常甲你开刀，吼，照常开刀，我照常我惊忌安尼。当然，这故事啦，唔是讲我相信唔是真的，那真的早就昏去啊！上帝创造咱人一个足奇妙，你若听，你动不了，你会昏去，哦，你无感觉，迄个叫做天然麻醉，哈、哦，自然昏去，哦。但是我用这个故事，因为这个故事大家真熟，知影关公真勇敢，我用这个故事勉励咱所有的咱的观众朋友，人生迄条歹行路，唔是只有你歹行呢，咱拢歹行，咱拢歹行啦。家家有本难念的经啊！有人的困难是翁仔某的问题，有人困难是因囝的问题，有人困难是老爸老母破病在床，伊爱去照顾。我一个朋友，伊的老母跟人车祸，怎变成跟他植物人安尼，倒伫病床，迄个倒咧尔，除非讲心肌出现了，神经出现，啊，若无倒倒一世人啊，迄是伊的困难啊。这个囝爱去遭总这个医药费啊，哦，换你是判对方爱赔，不对方都无钱啊。换人家烦恼较做，伊都是无钱啊。但是咱医药费是大人是咱的啊，对不？咱来负责啊。痛苦不？痛苦。压力有大不？压力足大。哦，囡仔爱饲，老爸老母爱照顾，压力真大。
什么人无想要出国去佚佗咧？什么人不要游山玩水咧？问题就是讲，环境无稳准啊。哦，有人赚大钱吃香喝辣，有人逐日过个逍遥日子，但是有人，就是咱像咱平凡老百姓，有搁较侪人，逐日为着明仔载要安怎，咱咧要求啊，为着后一顿饭伫倒位。这个故事唔是即卖尔咧，咱阿公阿嬷时代都已经安尼啊，迄、那个乌汉子啊，对不？较早咧米汤内面啊。米瓜拍开一个看，内面一粒米都无啊！迄种个日子，迄毋是咧做梦，迄毋是咧写小说，毋是咧拍电影，迄真诶，迄真诶。咱足侪观众，咱细汉时拢捌到即个情景，哦，知影讲内面已经无米啊，无米啊，主啊，我要安怎？毋知，上帝你来养饲我，啊无我要安怎？毋知。咱经过迄种个困难，迄是何等大个困难，但是到最后呢，嘛是度过啊。对吧？咱阿公阿嬷嘛是咱囡仔，敢咧饲个遮大汉啊！啊，咱即嘛真好个，大家拢有厝，拢摕手机，拢有电脑，咱日子嘛是照常安尼过啊！哦，咱即嘛日子是以前安尼行过来，所以即嘛艰苦，你也相信讲有日子往哪行会过啊？人活在世间，凭啥物？凭着一个信心，甲一个盼望尔啦。盼望对倒位来，圣经甲咱讲，盼望是上帝予咱的，上天有替咱准备一个应允的所在。人生这条路必定行会过，必定行会过。哦，啊，所以我有时做节目也是接到真侪观众朋友，有时阵写批，有时阵也是透过各种方式来表达啊，咱所拄到的困难。哦，所以我有了解讲，的确在台湾，你看，逐日你可能你伫遐咧翘脚吼、泡茶、食果子咧看电视，你是足快乐。但是同款这个时间，有人伫病院跪伫遐咧祈祷，讲医生，你着救阮这个亲人。有人可能超咧急救，也有人可能我讲话有咧装钱。要人咧想讲，我过来要安怎？人生，无怪人讲人生海海，但是咱唔是遮悲观，吼、哦，唔是，咱无共款，相当无共款，因为咱知影讲，实实在在，上帝的力量会通伫咱的身躯顶。因为咱知影，实实在在，上帝的古约是应允一个土地，但这个土地就是要经过海。要经过一个过程才会到就对了、哦、所以说不是说你凊彩走都没在叮当就到，是要有一个过程，所以我们现在可能都在这个过程中、啊、在过程中的时候是很辛苦的，那像一个病人在手术刚出手术后那个过程、哦、那伤水很痛，要忍耐，要忍耐，因为你忍耐过了就有好日子了。所以亲爱的朋友，无论我们现在你在想看这个节目的时候，我不知道你遇到什么困难，但是要忍耐，爱忍耐，你若忍耐一过，我想未来真侪美好的经验会去临到咱。好嘞，休困一下，等下了继续来谈应允之地。来，欢迎回来老三的节目、哦、啊，咱来讲，现在讲起来吼，都在咧讲节目顶半段时，我深深感受，因为做牧师这个工作，就是讲服务这些会友嘛，吼、哦。也当讲，咱也讲一个较爽的讲服务社会啦，吼、哦，专门咧替人解决足些心灵的问题安尼。所以的确是有看到真侪困难，吼、哦。啊，迄、那个囡仔出事吼，啊，都拢住咧病院的啦，住咧交互病房的啦。因为我较早我嘛伫病院服务啊，做病院的牧师啊，所以看到即个足侪，即个确实足侪，迄是你无看，迄是你无伫迄个即个角色，无伫迄个工作上，所以你唔知尔。咱若做医疗人员，你甲问看卖，你有朋友做医疗人员，你甲问，即个悲剧逐日都咧发生啊，哦，所以后人即个囡仔就出事都唔捌坐倒转去，甲六个月时才来开刀。哦、我即马讲是阮教会内面有一个 case 啊，即马开刀了后哦，拢真顺利哦，啊，竟然有这样不幸的代志。开刀了，唔就等于交病房。伊红眼哦，六个月呢，红眼哦，等于交病房的时啊，所以唔知是为甚物，咱唔知啦，吼，都发生一个意外，就是伊这个氧气罩，红眼尔嘛，氧气罩讲落落去啊，哦，啊，反正这个过程唔知是安怎，就是讲一个医疗的疏失，所以这个囡啊，险险死去，迄规面都乌去啊，吼、哦，无空气嘛，等到护士发现，赶紧叫急救，救起来时，因为脑缺氧。
脑中无空气嘛，一段时间无空气，生命是救倒转来。但是医生讲，咱甲检查看有受伤无？一个检查讲真严重受伤。啊，无囡仔原本是这个内脏的问题，读个好好哦，正常的囡仔。啊，手术真顺顺利哦，是手术了哦，上一笔刚好被帮你恢复的时阵，这个医疗的疏失，这个你也袂当怪医疗，这个医疗人员哦，因为伊也毋是挑你高的。啊，这难免，这种人讲个歹听，讲是一种几率啦。几落千个、几落万个，难免其中会有一半个啊，难免。这个为什么咱无法度通解释？但是这个机会一定存在。啊，咱讲歹运就讲歹运就拄着啊。所以这个囡仔已经确定讲，伊目睭是看袂着。所以我去交病房甲看，目睭拢安尼白白安尼，啊，目睭人安尼，拢安尼，啊，安尼变安尼变，啊，看你足艰苦心咩？六个月囡仔尔呢，看你足艰苦心咩啊？迄老母逐日下班就去甲顾，迄长期也毋是讲顾一两工，是你靠你袂当讲工过死掉呢。因为你后盖饲这个囡仔爱钱呢，这个老母去上班，下班的时阵，下班了后，就来照顾这个囡仔。哦，下班了后，安尼，逐日去顾这个囡仔，啊，逐日底下，安尼个有这个囡仔吼，伫病院内面啊，啊，囡仔好，伊也好啊。哎，咱去甲看，咱是去甲关心，安尼去甲看，该祈祷呢，咱都足艰苦心的。哦，那我即卖举这个例是一个例呢。所以讲这种悲剧啦，发生在这个少年父母的身躯顶，这个悲剧常常在发生。好、哦，我某朋友是因为都明明要生啊哦，脐带绕颈，哦，这个囡仔说已经预产期到要生的时候怎死去？你看那个悲伤，哎，老爸门神拢买好啊，红爷门神拢买好啊。所以你看人生啦吼，困难有够多呢，亲爱的朋友啊，我那古早的人是安那。古早人是囡仔生足侪，但是饲袂活，营养歹啊，啊搞破病啊，迄种悲伤，生命遮尔爱脆弱，遮尔软弱，一日一日安尼离开，即个悲伤，何等何等的真实，这是人生。哦，阿麦讲，做牧师要看到足侪是翁仔某，结婚的时阵，两个青年安尼，哦，查甫缘投，查某的水。行对礼堂来，阿公，我们永远要做伙，我们是安尼三听。结婚无几年，两个人互相伤害，两个人感觉讲，哦，足痛苦的啦。甲这人生活做伙有够痛苦，我无多甲生活落去啊啦，要离婚啊啦。你看，由爱煞变作是恨，这个 case。来当白头偕老的人是少呢，少，这种幸福哦，但唔是每一个人拢。拢有这个幸运去享受这个幸福，你看，这嘛是一种困难啊！啊，咱卖讲事业，社会新闻看真济啊。因为事业，这个老爸甚至带着伊个囝来离开世间。哎，我是足不爱讲伤的，因为咱一日讲来敢那足悲情安尼啦，敢那讲愈讲的阵心情安尼愈沉重。但是我要强调就是讲，亲爱朋友，世间本来就充满了苦难，世间就是充满了艰苦，所以上帝唔只系讲，我都爱给你一个英文的、一个水的土地，给咱一个愿望啊！啊！我咱面对这个现实的世间，上爱可怜是啥呢？你无想要接受，你嘛就接受啦。事实就是安尼啦，事实就是真强啦，情势比人强。无接受未使，都一定爱接受。事实就是安尼尔，你无你免讲啊，你拢废话，迄假讲拢废话，就是安尼尔。哎，强迫你去接受一个你无想要接受的事实。你讲安尼人生有残忍无？非常残忍。非常非常的残忍，所以啊，我想咱就的确都需要上帝稳定啦，哦，的确需要上帝稳定啊，来给咱扶持，来给咱照顾，来给咱引带啊，实在需要上帝来保守，哦，所以咱如果咱人活在世间的时阵，你无一个应允之地。我刚才拄啊，凊彩举例尔，我是无要讲尔呢。我若要去讲迄故事啊，讲不了。三暝三日，好亲像我咧讲的这个题目叫做《悲惨世界》，拢咧讲人生的悲剧。但是我相信，亲爱观众朋友，我知影真侪观众朋友人生经验拢真丰富，唔免我老三讲，那自你家己的人生体会。你若叫你讲，今仔日我摄影去带去恁家，带到恁家，要甲你翕，叫你讲一寡你捌听过的悲惨的故事，甚至你亲自捌经历过的悲惨的故事，我相信拢是。绝对拢有诶啦！
那迄个悲哀的程度吼，大家拢咧比看上较艰苦的啦，拢咧比歹命的啦。所以哦，咱大家到最后得到一个结论，讲人生本来就是安尼，唔是干那哩艰苦呢，我艰苦，伊也艰苦，每一个人拢有一种人生的痛苦。哦，这就是咱做人爱认清的事实。你若连这点你无法度接受吼，你逐日生活足痛苦的嘛。这已经是一个事实，你无法度接受，你讲无法度接受这个事实，啊，你内心就矛盾去，因为事实是安尼，啊，你唔接受，强迫去啊，冲突去啊。做人爱接受这个事实，啊，变哪接受？你有一个愿望，你有一条出路，哦，你也必须相信讲，上帝带领你到一个应允之地，你必须爱深深的相信，必须爱深深的相信，啊，所以呢。由上帝来锻炼了吼，这个信心嘛，不是对咱人来的，吼，是对上帝来。所以要来祝福上，为咱所有观众来祝福，愿上帝将信心赏赐予咱。如果你若拄在患难中，在困苦中，我请你会记你一句话，吼，上帝已经为你准备一个应允之地，不过行过爱时间，吼，行过你必须要经历迄个震撼、迄个打击、迄个惊吓、迄个痛苦。这拢是真正常，但是圣经讲唔免惊啦，吼、哦！突然来诶，这个惊吓，汹汹诶，忽然来的惊恐吼、哦，你卖惊啦，吼、哦！啊，日时诶，那日时诶，日头未伤害你，暗时月亮也未害你，因为咱是上帝诶家己，足尊贵诶身份，所以卖惊，吼、哦！卖惊都惊会过，那愈惊。惊都唔敢惊嘛吼，啊唔惊都袂使，都爱惊咧吼。所以呢，卖惊，啊都好当甲惊落去，吼、哦，甲惊过去。然后困难的时阵，再来找牧师，吼、哦，再来找这个教会人，大家来甲你祈祷。今日时间就到这，后一集继续收看老三的节目，多谢。顶一集。我小老三讲到讲，每一个人上帝要让咱一片应允的土地啊，啊，所以我要来讲温世仁、温树仁先生的故事啊。伊是台湾英业达这个企业的总裁啊，伊的身价呢有50亿，但是足无请保镖呢。伊这个人啊，大哭大哭，真好笑神。伊讲伊大学的时阵呢，入去伫学校的时阵哦，吼，伊讲因为人大哭吼。所以呢，大家看伊拢真古锥，大苦人较无敌人呢，吼、哦，无人爱甲伊做对，拢伊个好朋友啦。所以呢，温世仁呢，伊也竟然让老师选去参加柔道队，哇，甲人咧削柔道安尼啦，吼、哦。你讲大苦人好处真多，迄个阵呢，同学拢无想到讲有一日这个大苦呆会真做一个企业的总裁啊。但是你着知影讲，伊非常乐天知命。最后来，伊真做企业家了后呢，伊也并无以钱财为满足啦。伊看到足侪善的人，伊就真关心嘛，所以又提钱出来做真侪善事啦。但是可惜，伊本人真少年50出头岁时，就因为疲劳过度呢，已经离开了。但是离开世界迄个月呢，敢那坐飞机，敢那讲坐200多架呢，拢是世界各地呢。拢请伊去演讲啦，所以虽然真少年就离开，但是麦当讲像圣经所讲，讲着走的路已经走了了，所以呢，伊也比咱较大声一步，登去上帝啊见上帝面啦。所以离开的时候就是用基督教的仪式所主持。哎、欸，啊，老三，你有去参加无？我哦，无呢，我都介意无熟啊。我是敢那知影，这个人是足有。诶，听心啊！所以阵伊走的时候，台湾足侪人拢足伤心的，哦，足侪人拢足少年伊的，所以伊走的时候吼，迄场面足大呢，吼、哦、用我记得用音乐会，用敢那慈善音乐会，诶，用一个慈善的音乐会来甲纪念这个人，啊，足侪人拢真怀念伊，因为伊是一个无自私的人，因为伊真正将这个世间当作上帝给伊的一个土地，啊，伫伊的事业上，伊敢那亲像一个。花园啦吼，一片的花园安尼，伊来照顾伊的事业，想咧照顾花园。唔盲讲内面的花蕊拢开甲真水，啊，别人经过看到这花，心情会好。伟大的一名企业家，所以个故事，咱观众朋友也是要了解吼。
你只要电脑甲拍一个温室人，哦，世界是人爱人，哦，伊个故事就会造出来。你得当了解讲有真济真济人呢，对这个人是非常非常的怀念啊。因为伊虽然只好业有三五十亿，但是呢，伊只真简单，伊个穿也真普通啦。伊个钱呢，拢无用伫家己个身躯顶，伊个钱呢，拢摕来帮助别人。这款的人，我想呢，日后伫上帝啊，上帝必定予伊大大大大的赏赐啦。咱人做追求嘛是安尼尔嘞吼，咱伫世间几十年，咱是咧追求讲有一日咱离开世间，咱所做的有足侪人甲咱感谢，有一日咱离开世间，咱所做的上帝拢知。所以这个应许的土地吼，严格讲起来，嘛唔是讲咱要自私甲上帝要讨一个土地呢，咱是甲上帝讨一个事业。咱个上帝是要讨一个服侍的工厂，我想这个开始真正有意义。嗯，所以咱这个朋友，虽然你不一定是企业家，但是呢，无论你的行业、你的工作是啥物呢，都是要认真做好。在你的职业、在你的职务上，如果能当造福人群，安尼，那就是你的土地咯。小老三，讲到这为止，故事咯。This day is my God gave this land to me.